画面里面的这只手镯是我们的一个粉丝朋友送过来鉴定的，是他的好朋友啊闺蜜送的，发给我鉴定的是担心朋友送的是假货，让我们来看一看这个究竟是怎么回事。来，我们直接上细节图给大家看的明白一点啊，很清楚能看得到玉质里面有这种结构点，这一点就可以证明这个绝对不是假货，对吧？假货是不存在这么自然的结构点的。这个手镯我已经收到了有两天了啊，当时我把这个细节告诉这个粉丝朋友之后呢，他是很开心的，心里面那块石头算是落下来了，他最担心的假货问题现在已经消除了。但我们现在要说的是转折点了，因为这个手镯啊，即便它是一个真的玉石，但是它并不贵重。如果说是和田玉的手镯，这么一只镯子的话，可能得万把块钱，因为很白很润的感觉啊。但我手里面拿的这只啊，并不是和田玉的，大家可能大部分人是看不出来的，这是一个石英岩的金丝玉手镯，最多也就是个两三百块钱啊。因为我跟这个粉丝朋友是打电话聊的这个事情，在高兴的时候又听到这个消息呢，人家情绪又低落下来。是真玉，但是并不贵重，并不值钱。闺蜜送她的这件东西啊，她多多少少心里面还是有一点点不舒服。当然她也同意我拍这期视频啊，说这些观点。拿真的和田玉来一比的话，是不是还是有区别的？单独看啊，这个手镯确实是漂亮，但是相比和田玉它缺少的是厚重感和油润感。你别小看这一点点区别啊，因为你戴在手上以后啊，呈现出来的效果是天壤之别的。关于这件事情，我觉得东西你说它贵重与否其实也不重要，闺蜜嘛，那想必应该是认识很多年了，而且关系一定是非常好才能被称之为是闺蜜。也许人家就是想给你送一件东西，但是现在老百姓赚钱，工薪阶层谁又容易呢？是不是买一个万把块钱的送给你，那你不要还嘛，对不对？最终还是要还的呀，礼轻情意重，也许人家就只是想送你一件礼物。而且这种手镯也许在商场里面卖1000多块钱呢，也许人家花了1000多块钱买来的呢。所以人家既然主动送你一个这么漂亮的手镯，是感情的表现，我觉得不要太过于用价值来衡量了。我跟这个粉丝朋友在聊天过程当中，我能感受得到他好像有一种就有一种失落感，他的意思就是说能怎么能送我这么一个假玉石，难道我好哄吗？是吧，就这种，哎呀，我觉得有点过分啊，现在直说了就是有点过分。因为其实人家只是想单纯的送你一件礼物啊，这件东西在别的地方卖的其实价格也许还挺高的，怎么能是看不起你了，怎么能是轻视你了？我觉得反而这是一种重视。我觉得问题并不在于送礼的那个人，而在于我们收礼物的这位粉丝朋友心态不好了啊，自己好像也不是什么重要角色，但是却认为自己是重要角色，都太过于重视自己了。其实如果我们哪一天意外去世了，死了，除了家人之外，剩下的朋友当时可能会非常痛心，但是再过两年呢，能想到你顶多就是短暂的沉默一下。那如果过了5年的话，这帮朋友在生活当中可能会很难再想起你来了。10年之后，你在这个世界的痕迹就已经不存在了。我们对于自己来说，对于家人来说是非常重要的，但是对于其他人来说，你只是他生命当中的一个过客。我们每一个人的人生就像是一场电影，你只不过是他这场电影里面的一个配角，甚至是路人甲。其实如果别人不重视你啊，那才是正常的。如果他重视你，你应该感恩。大家都是普通人啊，上班打工，房贷车贷，养家糊口，都过着一样的人生。如果在自己出去玩的过程当中看到一件非常喜欢的东西，并且还能把它分享给好朋友，我觉得这样的人是真正值得交的人。娘子，都是我不好，不应该不听你的话。